就是算一种另类贴膜，还要把气泡滚出来。哦，它贴下去就是透明的，其实也看不太出来。就是因为要让它看不出来，所以才要贴得很平整。你要怎么确定就是这一块？用耳朵听啊，就看哪里比较大声。感觉是一个很神秘的企业。算是一开出去就听到了，毕竟我们听的比较多，可以马上分辨是饰板的塑胶震动，或者是说胶条的摩擦，听久了会听得出来。你的胶带怎么看不到镜头啊？走在里面呢，真的哦？你看看不出来吗？做事就是要这样，怎样？有始有终。你这样看不到终点，还叫有始有终吗？魔鬼藏在细节。